那如果是别的团，就是那种大团，他们可能就是在那个景区外面接你们。但是我们这种小包团呢，你看，他可以直接从我房门口，然后我吃完早餐在这里等他，他就可以把车开到我房门口接我走了。那你们去喝一杯张家界第1家星巴克。那个导游小姐姐现在去办票了，然后呢，我早上过来这边，我先喝点东西，待会儿她弄好了就会给我们打电话，然后我们再过去找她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应该是去坐那个百龙天梯，走吧，现在走这里，没有人。它这里有3个目的地，就是你们买的是去你走哪条线路，你就要坐哪条线路的车，千万别搞错了，就跟着你们导游走就好了。其实，让你们感受一下坐公交车跑山。它其实这个 VIP 呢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如果说你们小团有8个人一起来玩，它其实是包车的。但是因为我们这一次人数比较少，只有4个人，我们为了节约资源，那我们就走的是这个优先上车的通道。